一个边长为 A， 密度为 lo 的正立方体啊，这个密度是 lo， 然后呢，它边长都是 A 的正立方体。那么现在呢，浮在这个液体的表面，既然它是浮在这上面，它表示它的当然这个 lo 的密度是比较小的，比液体的密度低是小的。那现在问你，我欲将它完全没入液体中，需要施力多少？原本是这样的情况。那我全部力量把它压下去，要让它全部没入。第一个，你这个力量当它全部没入的那个瞬间，全部已经压下去，那时候你力量要压多少？第一个问题。第二，在这个过程里面，你需要做功多少？做功多少？当然，它假设这一面高度的不变，那这里是什么情况？首先，第一个，在做之前，当然它是说有十一个力要把它压下去，对不对？但是在这做之前，我们有讲过浮体的一些特性哦。这个物体会浮在这边的话，这时候在浮的这个时候还没有施其他力的话，你是不是没入的部分的浮力是不是就等于它物体的重，对不对？这是就等于浮力就等于物重嘛。第二个就是你的全部的这个角色是 A， 那你没入的部分会占多少呢？是不是跟它的没入的体积？没入的体积，浮体的没入体积有一个特性，会跟它怎么样？物体相对于液体或者流体的密度的比例，会有跟它有关，是不是？会是怎么样？你的这个，所以你这个长度会等于物体的密度相对液体密度的 A， 这是没入的部分，还没有压，这时候还没有压，懂不懂意思？当然，你这个部分占的这样，你上面的部分全部是 A 嘛。所以你上面占的部分是不是 A 减 D 分之 ρA 嘛？了解意思哈？这样有问题？这样有问题？好，现在他讲说要全部这个一压，把它压下去，全部跑到底下去。然后当然压到这个时候，它是维持稳定的，就不动嘛，压住了，现在压住了，全部这样，是不是 ？OK， 那现在问你，你这个 F 的力量要是多少？好，我们按照他的这样的意思，依照这时候的这个瞬间的状况来算的话，很简单。我分析这个，当它刚好全部没入的时候，它既然是在这里都不动嘛，那就怎么样？动力学问题嘛，对不对？什么？它一个物体在这里不动，表示什么意思？是不是尽力平衡？合力要等于什么？零嘛。那么怎么样？我分析这个物体受哪些力呢？第一个本身的什么？是不是超距力？对不对？第二个是不是我 F 加下来的力量？就这两个都往下，那接下来还有一个什么力？它们四周围都有什么流体作用在上面的力，对不对？照理算流体作用的力是要我要四面八每一个面去算它的力嘛，对，然后再总和嘛。其实不用了，我只要就把它当作这整个其实就是我们的什么浮力嘛，是不是？是不是这浮力 ？OK， 那刚刚有讲它是尽力平衡，合力等于零，总共就这些力。你这个是不是向下的两个？还有一个浮力是向上的，所以合力等于零，表示向上的浮力要等于什么？向下的一个是 W， 一个是什么 ？F。OK， 那现在是在他要求的是什么 ？F。那么其中我这个浮力又等于什么？排开的流体重，对不对？是不是等于这个物体的重也是可以等于什么 ？mg 嘛，对不对？那 m 是不是物体的密度乘以物体的体积？这个就是 m 乘以 g。是不是加上 F， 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整理一下，整理一下，你其中当然我们依照它的题目的意思，这个物体流体的密度是 D， 我就带 D， 然后呢你的没入的体积，因为它刚刚讲这个立方体是边长是 A， 所以这个就是没入体积是 A 三次方乘以 G， 会等于物体的密度符号就是直接用 ρ， 它一样跟刚刚一样，正立方体边长是 A， 所以它的体积 A 三次方。所以加上 F， 你就可以得到他要求的这个 F， 就会等于移过去，你移过去，把 A 三双 G 移到边，是等于这样子。OK， 这样有没有问题？在这一题，假如他给你的条件不一样，你的做法可能有些情况里面会不一样。例如他给你实际的数字，什么给你实际的数字？数字，假如这个物体的密度，这物体的密度是三分之二，这物体的密度是三分之二。所以什么意思？这是水，那什么意思？那是不是就是你上面的体积跟底下体积上面会是1比2嘛？假如它是浮体的话，了解意思吗？
这个一比二，那这是一比二的时候，这是不是刚好没入了部分的浮力，就会等于物重嘛？那现在你要把它全部压下去，表示什么意思？是不是要把它多压下去的浮力是这一部分？你的力量是不是就刚好要跟它顶住这一个部分，顶住它多出来的浮力？那底下我刚刚讲密度，我举的例子是密度是三分之二嘛，所以上面是一，上面是一，底下是多少？二，所以你这丝的力量，要是这个物理重量的多少，才会全部没入？是不是上面是一，底下二，底下二的这一部分的浮力是相当于物重？那你只有这里的体积，只有它全部的多少，占它底下，对不起，占它底下的多少，是不是二分之一？所以你上面的丝的力量就是要多少？是不是二分之一物重？同样举再举一个例子啊、哦，假如这个物体的密度是四分之三，那么你会施多少力，它才会是物重的多少，它才会全部没入呢？四分之三，对不对？所以这里是一比三，那三的这个部分是不是刚好这里的浮力没入部分刚好物重嘛？那现在你要全部没入，是不是要把它多压这一部分的浮力？相当于是它的多少？是不是三分之一？所以底下是整个的是浮力是相当于物重，那是不是多三分之一的物重？这样有懂意思没有 ？OK， 这样有没有懂意思？二小题，问你至少需要做功多少？它是问你做功，这一题有一点点难哦哈。我跟你讲，我们这一个章节还是在动力学的主要观念，那么前面所学的只是这里多了一个浮力，就是流体作用的力。好，那现在怎么样？人家问我做功，你做功的时候要怎么想？你要问我过通，你应该是第一个要讲什么？是不是做功的物理意义嘛？什么是做功？什么是做功？它的意义上是什么？定义上是什么？是不是力量去 dot 位移 ？OK， 就是取它们的什么？是不是平行量 ？OK， 那假如这个没有办法做的时候，就是我们定义这个物理量，就是一定要以这个物理量描述自然现象，有它的规则性，有它的关联性，有它的定律嘛？它就是怎么样，在定律上，那有找到什么定律呢？以这样的物理量去描述自然现象，有什么找到什么规则性呢？就是我们的什么，是不是功能定理？你外力的作功会等于系统的总能量变化。OK， 那在这里你去思考看看，这个力量压下来的时候，力量是怎么样的情况呢？我们看是怎么样？其实我们在解这里的时候，老师这里先给，可以从这边来解。怎么说呢？你在算做功的时候，照理上我们从定义来算做功怎么算？是不是力 dot 位移嘛？一样是力 dot 位移，是不是？可是真正数学上符号表达你会怎样？我力量去 dot 位移，也许这力量不固定力啊。它比较严谨的表达方式要怎么办？先 dot 一小微小的一小段的，对不对？然后再来怎么样？全部把它加起来积起来。好，所以以后到大学或以后你处理问题的时候，等你高三学会微积分的时候，人家一讲做功，这个就是基本意义，不管是固定力不固定力，方向怎么样，你就是基本意义上就是这样去算。假如你的向量处理，尤其向量微积分这些都会做的话，它的条件够，你就可以从这里算得出来，懂不意思？可是我们现在高二到现在还没有教这一部分，但是这个概念你先要有 ，OK？ 好，那我们教的是怎么样呢？教你会先会算的，假如它是大小方向都固定。那既然在 F 大小方向都固定，就可以把它提到外面嘛，你运算里面就一直加都可以等于是挂弧外面一样，大家都一样嘛。这样的意思就变成你是不是力量直接 dot， 你把微小以后就直接加起来，是不是就是全部的嘛？对不对？所以假如你是固定力，大小方向都固定的话，你就可以直接力量 dot 我的末位置出位置的位置。OK， 这是前面我们在讲做功的时候教过的，顺便帮你复习一下。不过要用这样的话，你要dot出位置末位置的位移的话，一定要固定力的条件，懂没？是大小方向固定，或者还有一种条件，就是我们前面能量单元那有教你另外一个，就是保守力。OK， 什么保守力？重力、弹力、静电力与位移与路径无关，只跟位移有关的做功，懂没？是好，那看看这里，还有一种就是，假如你不是固定力，方向固定的时候，是不是可以用面积来算？用面积来算，那这里我们可能要用的就是这个方式。怎么说？我当我这个丝的力量往下压一点点的时候，你压一点点的时候，刚刚我们有讲哈，你这个往下压一点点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丝的力量是不是就相当于它多没入了这一部分的体积的浮力，
对不对？是不是？那你从这里就很简单去想嘛，当你压的越多，你这里所增加的没入的体积浮力就是什么，是不是越大？所以你要知道的是，你当你下压 S 的时候，你所需要你压的力量就是等于是它增加的浮力嘛，增加的浮力嘛。那增加浮力是多少？你这增加的体积增加浮力是多少？一样，就这一部分增加的体积的排开流体重嘛，你就流体的密度乘以这个是底面积是 A 平方，体积乘以再乘以 S 就是它增加的体积嘛，乘以 G Rho VG 对不对？这 V 是增加的。那么我把它整理一下，把 S 移到后面去，那为什么我要 S 标有颜色而且移到后面呢？这里的 D 是指液体的密度， A 平方是指这里的底面积， G 是重力场。你就发现当我在整个压下来的过程里面，这些会不会变？不会变。可是这个 S 是不是你越压下来，它的这个 S 就怎么样越大，表示你的所需施的力就越大。你这力量是不是跟这个 F 是不是跟这个力量是什么成正比的嘛？那你要算做功怎么办？哎，这个算做功我们用这面积，至少它是线性关系是可以算，它不是固定力，对不对？怎么回事？所以我怎么样，你这是 S， 我这个是 F， 结果它是怎么样，是不是成正比的这样情况？OK， 那压到什么情况？全部没入，全部没入，是不是上面有刚刚有上面是不是还有那么还没有没入浮在上面？是不是有 A 减 D 分之 low A？ 所以意思就 S 一直压，压到最大的位是这样 ，A 减 D 分之 low A 压到这，这时候的力量刚刚我们第一题就有算了。当你全部没入的时候，力量就是这样，你力量就是这样 ，OK， 是不是这样？那你要算什么？你的力量是不是不是固定力的？那 FS 是不是这样的关系？那你要算什么？做功的话就是算这 FS 图的什么？是不是面积？那是不是底乘以高除以二？这是不是二分之一的底？底是这个，刚刚这个我把 A 提出来，高是这个，这三角形这个面积，然后除以二，整理一下，你整理一下就会得到二 D 分之这个 D 减 low 的平方 A 四方乘以 G。OK， 这样有没有问题？这样有问题？全部完全全部没入液面下之后，再使它沉入 S， 至少需要再做功多少？还是问你做功的问题嘛 ？OK， 那刚刚的思维已经教过你了，人家问你做功从定义跟定律上来看嘛。那在这边你的定律里面要从能量变化里面这浮力里面没有这个东西，没有我们没有教这东西，那你要思考里面变成是要怎么样？从做功的实际的基本定义，他刚刚有讲，当你全部没入，他已经要全部没入了哦。你全部压到这底下的时候，我全部没入这个 F， 在第一小题里面写过，我们这 F 会是多少？是不是等于增加没入，也可以说是这增加没入的体积嘛？也就会等于多少呢？是不是等于计算的结果是不是等于 dA 平方乘以 A 减去 D 分之 low A 嘛？这个是原本体积在上面的嘛？对不对？好，这个部分也会整理一下，你把它第一跟这第一消掉，通分一下，就会得到是我们的第一减 low， 然后呢 A 的三双乘以 G， 而这个呢，当它继续全部没入以后，继续往下压的时候，我问你，它继续再往下压下去的话，它没入的体积怎么样？会不会再增加？它已经全部没入了，就会怎么样？是不是都维持不变了？所以这一个部分是不是都会维持不变了？所以你的重力，你这里施的这个 F 力量，在后面这个阶段就会是一个什么固定力。所以你固定力做功压下去一段距离，这个继续再往下压，对不对？压一段位移的话，那这个力量都大小都固定的方向往这里，所以你直接就什么，我们做功的直接你这个力量去逗的位移就可以了嘛，是不是？那直接就把你刚刚这个力量在逗的这两个方向上都平行的，同一个方向直接到 S 就好了，这样有没有问题？